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八月三十公司台记者下播新闻，我是陈怡君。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金华城按管家检验去敲瓜分地的客家，甲坐登去问过，瓜分地讲家己来去分明无问题。总统赖清德就任了后，头一届提名大法官七个人选，提名张文正做司法院长，姚立明做副院长。高雄一间酒吧大火，造成三个消防员受伤，一个插管，一个气发炎。外界质疑消防局暗藏事实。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金华城这案继续的滚架，包括台北市议员应晓薇、助理吴顺民、甲维京集团的主席沈庆京，拢已经受押禁见。今仔透早，检验单位去敲侦台北市长郭文德的客家办公室，各有民众党的通报。我倒的是郭文德以被告身份，被带回去廉政署问话。金华城案件继续滚架，检验对出维京集团主席沈庆京涉嫌用4500万乌塞台北市议员应晓薇，又涉瓜市府提悬金华城用积率，不然30裁定应晓薇助理吴顺平甲沈庆京等人羁押禁见，三人伫透早5点送去看守所。廉政署副署长林汉强阁亲身带队，兵分真热络，到前台北市长郭文泰、前副市长潘正兴徛家所在。廉政署也证实，会传唤郭文泰，并且重点是郭文泰奉承金华城用积率涉犯多地罪部分。检联也公布所在民众党中央总部，甲郭文泰伫台部大楼的办公室。台北市前副市长、民众党立委黄珊珊人伫现场协助，不过根据了解，伊并无被列入这案件被告。所在将近4点钟了后，人检提交两台电脑主机及相关证物。请问带走了些什么吗？民众党发出声明表示，不知检联所在理由甲必要性，不过有关配合调查，各呼吁检联伫所在定数当中，遵守正当的法律定数，唔通有超过侦查必要范围。强调支持司法，照证据公正办案，不过千万唔通导引外界迷信审判，侵害国务院主席的名句。静态调查还原真相，各全力支持国务院主席的捍卫清白。如果没有柯文哲签名，金华城不是都更区域，就不能准用都更容积获得20%的容奖，获得百亿容积。所以柯文哲就是最重要的那一个关键。你今天连盖章的市长都被传讯了，难道你还不停工吗？蒋市长300亿的容积要收回来，那是台北市民的民脂民膏。对那列议员进回，应该要求金华城马上停工。台北市长周满安表示，会密切关注案情的发展，事实到多回就处理到多回，一定会依法严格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透早检验单位去郭文德的客家超4点外钟，落尾个人带回去精神。郭文德离开的时候有接受采访，伊讲家己来去分明无问题。也批评执政党甲点调有啥物证据来所查。好，听着，今天是台湾历史上第一次，主要在野党的党主席的住家、办公室，还有中央党部也都被搜索。当然，我非常坦荡，我知道我没有问题。我也希望执政当局要清楚的说明，他今天是有什么证据，哦，要做这个动作，就这样。主持人，我觉得好，没有。不是不是，我跟你讲，我不会觉得什么，不要预设立场。我们还是希望台湾的司法是可以被信任。但是这样，今天他们既然他们做了，他们就要说明说，他们今天是有什么样的证据，有合理的理由，要来搜索台湾民众党的中央党部，还有我个人的住家跟办公室，他们要说明。好，就这样结束。我上待了4个小时，他们有在去美国，不好意思。不但是金华城这案，民众党郭文德连续标出大选做假笑，用保守款4300万买办公室的证据。郭文德昨有开记者会，甲支持者回信内，宣布要甲党内请假3个月接受调查。郭文德嘛强调讲，这第三势力要就安尼都互拍败，会花去。我在这地方还是要表达一个抱歉。最近加入去几个行政区，民众党主席郭文德今日回唔到，伊讲因为政治的错误，已经咧考虑要向党请假3个月，暂时离开党主席的职务，主动申请调查。因为这种种的错误，你知道吼，
我几经思考，你知道我还是要向党请假三个月。我个人也要好好反省，你知道我到底还能不能带领台湾民众党？到底还能不能给我们的支持者一个愿景，还有继续前进的力量？听到代理党主席的人选，民众党讲，伊党中由中央委员互相推荐，会赶紧决定。听到针对提4300万选举补助款来买商业办公室，郭文德讲确实是考虑了无周至，造成外界负面的观感。不过上班敢要交付信托，会由律师来评估。嘛讲上班甲租金都是要给民众党使用的。因为刚好那个屋主急着要脱手了，哪一国我不知道，我知道要移民出去的，所以这纯粹就是一个买卖行为，只是买的时候还有租任的契约在。针对政治现金无实在申报的代志，迄当阵的郭文德竞选总干事吴珊珊表示，经过两礼拜检查甲比对，发现支出漏交期无报的有210条，支出减报的有130条，计共1937万5409块。记者会嘛公布甲木科公司合约有争议的代志。双方对收款金的理解有真大相差。靳总主张139.9万元，木可主张授权金是1500万元，这当中的落差我们感到无法接受。我们要求木可公司应该要退回争议的款项1360万元。要相信专业的，对吗？那这到底是要告，要告要怎么告，还是要怎么弄？所以为什么我们要花钱聘律师？民众党主张要求木可公司再加1360万还回来，后续会交予律师来处理争议，还有刑加收的款项。因若政治献金案，吴珊珊负责审后，即马小查了啊，伊的党项嘛引起关注。我的任务是善后小组，是这个竞选总部、竞选基金所有的任务要完成。但是我自己已经，民众党已经做相关的处分，我会做好我该做的工作。在记者会上尾，郭文德嘛传达民众党全体党公职，向支持者激将回事的。郭文德嘛强调讲，虽然犯错，不过第三势力的火炬是未化去的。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地方，高雄中华四路一间酒吧着火，造成三个消防员受伤。消防局对外讲是因为温度高，身体无爽快。不过刷团讲有一个消防员插讲，一个是化验。外界就咧质疑，这消防局暗藏事实。消防局到病院看受伤的消防人员，因为手、大腿烫伤，入院观察。二到中昼，高雄中华四路巷仔内底一间酒馆发生火警，有三个消防员到场拍火搜救的时阵，因为高温受伤。但事后却传出消防局疑似藏消息。但对外讲，消防人员身体无爽快，意识清楚，但其中一个人插管治疗，另外一个肺部发炎。医生的处置，他们也是要做一个预防性的评估，所以只是向他做，他当时都非常的意识清楚，走到急诊。那我们就是医生就立即用那个预防性的插管，让他预防性的插管，让他做后续的处置，这样子。经过了解，王姓消防员阿妈棍烧烫伤，并预防性插管，目前伫嘉禾病房。叶姓消防员是手甲大腿分别有1度到2度的烧烫伤。陈姓消防员是倒去堆了后，才雄雄感觉身体无爽快，去病院发现肺部发炎，但目前无法度判断是火场还是自身的慢性疾病造成。入室的时候，那突然间在一楼那边有火势，有火势之后，如果他那个高温，他们然后那当时的指挥官，就马上喊，赶快全面撤退。然后我们在撤退的时候，可能他当时的火场的温度很高，可能受到一些热的烫伤。经过火调，确认起火点在一楼，消防员动车时是向二楼甲三楼搜救，但因为三个人的防护衫拢无破损，加上三个人拢未记得是搜救过程，还是要撤出的时阵受伤。消防局表示，受伤的原因搁爱厘清，但排除是设备问题，嘛会全力照顾受伤的人员。记者陈凡宇、陈显坤高雄报道。这诈骗集团实在是真猖獗，为国内骗去到国外。西班牙有台湾人涉嫌假做这中国的公安，利用电信网络跨国诈骗中国人。这案在2016年，和西班牙警方抓到281的成员。这群人引导去中国受审，在中国坐监，现在回来到台湾。台中的检方经过审理，也把44个人起诉。真侪警察伫咧桃园机场，甲台籍姓刘的嫌犯带返来侦办。伊因为牵涉跨境诈骗，互中国甲通缉，后来走去到波兰。今年一月，互波兰甲送返来台湾。刑事局电信侦查大队侦办台籍人士跨境到西班牙做电信诈骗机房的案件，伫咧西园主嫌的厝里查到大笔的现金甲证物。发现该集团货物据点遍布欧亚多国，为躲避查缉，于105年中旬将机房转移至西班牙马德里。
刑事局电信侦查大队接到情报，讲姓黄的主嫌甲真侪共犯做伙组一个跨国诈欺集团，假作是中国的公安甲检察官等等的方式来骗中国人。警方查到因伫台湾有两个训练所，佮由核心干部组一个团队送到西班牙马德里做电信诈骗。这个案件伫2016年被警方查到，抓到281个人，陆续甲引渡到中国受审，予人判8年至12年的刑期。即马出狱了后，嫌犯伫去年陆续返来到台湾，要是着接受咱司法的侦办。专案小组为防止在台犯嫌湮灭市政，于106年1月在台湾执行27处搜索，并限制相关共犯出境。台中检方发动3次的搜查，经过审理了后，包括7个无澳金主在内，拢总44个人是以违反组织犯罪条例、甲诈欺等等的罪嫌，甲提起公诉。检方统计，这个集团对2016年10月到12月，拢总骗126个中国人，犯罪所得有1000多万人民币。记者综合报道。今年的双十宴会伫婚礼，最近面册都有人放消息，讲要请活动的工作人员。不过警方向婚礼管库查证，确定这是假消息，提醒民众唔通放骗去。发现这个讯息之后，第一时间也通报了云林县警察局。那警察局这边也经过了解，还有跟我们业务单位联系之后，证实没有这样要招募工作人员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警察局已经要求这个文章下架，那也同时在追查就是讯息的发布者。云林管库表示，最近地方的民策社团有人在找双十宴会的工作人员，要爱160个人，一点钟送300多块。警方查证确定这是假消息，民策社团已经配合警方甲破门开掉，警方也正在追查消息的来源。再来看，去年底新北有一个高中生去予同学挂颔棍，引起社会愤慨。司法院和行政院3月开会，决议要增加少年辅导人力。不过家长团体就批评讲，这代志到达8个月啊，决议煞拢无施行。那司法院是强调讲，有先增加社工师，但国家考试了后，也会来增加少年保护官的人力。决议，少司会议决议，应该落实。应该落实。化考后要求司法院和行政院3月份召开的研商平台会议，做出情报法院青少年辅导人力等等的真侪项决议，应该落实执行。去年年底，新北发生高中生挂颔棍的案件，予社会惊动。案发了后，司法院和行政院召开研商平台会议，做出真侪项决议，希望会当保证。不过，真侪家长甲教育团体批评讲，案件到今已经满8个月，相关的决议却无真正执行。我们换了一个新政府，有一个等待宽松的期间，可是现在已经快9月份了，所以我觉得其实政府单位真的应该要重视现在少年事件的一个保护的一个制度当中有些人力不足的问题。呼吁学生辅导法务必尽快修法，我们的孩子不能等，所以少司法、学生辅导法，请好。尽快加快立法程序。家长团体质疑讲，亲像是司法院的少年人保护管束风险管理试办计划也无进展，也对司法体系当中，伫青少年保护官、青少年调查官能力无够的问题，感觉真烦恼。今年我们就要自己用少家法案组织法的21条跟23条第4款的规定，考选部同意，那就同意我们自己招考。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到了9月7号跟14号的口试阶段，我们希望在今年的10月、11月就来报到。针对家长团体意见，司法院强调讲，已经先以挂保名额的方式，增补约聘的社工师、少年人保护官等等的人力。会伫进行国考了后，陆续来增补，加强较有风险的少年人辅导工课。因若北部少年人甲家属法院的成立，是因为经费的因素，要到2026年才会成立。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台中刑事法的建案，因为时间的吊挂落落来，含着台中捷运的铁轨道，还一台列车撞起哩，造成一个人死亡，13个人受伤。目前台中地检署侦结，跟2个工人提起公诉，刑事法公司算是无代志，不起诉处分。
台中捷运列线去年五月弄到刑法建案落来的吊手，造成143宗的重大事故。台中地检署已告警局，确定塔吊拆除作业两个工人涉犯刑法过失致死、过失伤害等罪嫌，提起公诉。若是刑法坐入营造等公司拢得到无起诉，消息一日出来，民众有无同的看法？基本上我是觉得不合理啊，对。因为我觉得就是工地那边应该就是有监督的责任，所以我觉得应该有连坐责任这样子。外包，建设公司就道义上的责任了，所以法律上是还好的。我是认为这样。检方表示，指挥的辛苦工人加机械操作员性的工人违反塔设吊车工程时间计划书，也有拆除机说明书的规范，方便做代志拆除吊手造成意外，有明显的过失。按过刑法，坐入营造等公司以及现场工地生产负责人，因为无违反作业规定，所以无刑法会当规则的理由，予因无起诉处分。承办检察官经调查证据，并审酌全部卷内相关的资料之后，认为其余的涉案人等，他并没有违反相关的作业规定，没有刑法上应予规则的事由，原予不起诉处分。台中市高雄局表示尊重司法，高雄部为了改善捷运事故的通报机制，而到已经修正《台中捷运法》部分条文，除了规定一般的行车事故，个人的事件也要通报。另外，黑白带物件影响行车安全，走入行车路线管制场所，为本来上关一旦罚7500，提高到100万的罚款。如果有擅自闯入大众捷运系统的路线、桥梁、隧道、函馆内跟站区内的非公共通行的处所的话，我们这次修订的50条处罚10000元以上到100万元以下的这样一个罚款。高雄部讲，修法的范围包括那发生事故，捷运公司拒绝配合主管机关的调查，相当甚至会当废除营运许可，强化主管机关对捷运营运机构的监理机制。预告修正期有60天，一定在月底就会当颁布施行。记者综合报道。顶个月开比风台扫来台湾，台南后壁的德胜里水是淹一2公尺深，事后公所有公布浸水车的补助办法。张通知民众来补助了，却出现误会。民众了准申请的期限，仅一天到8月30日。透早就有大阵民众紧赶紧走来要交资料，现场是乱吵吵。一个民众挤伫咧后壁德胜里活动中心排队要来签契结书，不过区公所卡手无够，现场乱吵吵。好，来已经来办点外钱。就算区公所人员一直在找民众的申请资料，不过上班时间搁爱请假来签切结束，民众等袂住，等个气神落命。你咧上班搁走菜用吼？哎呀，真麻烦哦。气神落命啦！你卖先找资料出来啊，签名、登记啊。哎，真麻烦咧。啊，你伊作业都做了都无名。讲说你今天一定要来申请哦，如果没有申请的话，就没有办法领到这个补助，导致于很多人急着要请假。顶个月开比风台造成台南后壁区德胜里淹水，淹到1公尺至2公尺高，除了民众厝里拢浸水，车嘛拢浸水。根据浸水车补助办法，汽车上悬补助20000元，摩托车2000元，对8月7日开始申请。不过真侪民众送件了后，阁收到公部门通知需要补件，而且补件时间仅那一天。那同仁就是想要尽快把东西送出去，所以他们就一个一个个别电话通知这些居民哦，那是申请人来补件呐。啊，可是可能通知的时候可能不小心说错或者是什么情况，让民众误解了。因为当阵真侪人无翕相做证据，不过公部门放出善意，强调新申请的案件要伫咧30进行完成。遐若是已经申请要补签切结书的案件，是到9月底为止。针对甲民众造成误会事件，回事咧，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赖清德上任了后，头一届提名大法官，7个人选，包括台大法律系特聘教授张文正担任司法院长，伊是台湾头一个女性司法院长的被提名人。啊，那副院长的提名是国会观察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姚立平。翕相徛伫副总统萧美琴边仔的。是司法院院长被提名人，台大法律系特聘教授张文正。总统赖清德任内头一届提名大法官，7个人选伫30出来。副总统萧美琴表示，即届提名的有国际法等等4项核心价值。张文正正做咱国头一个女性司法院长被提名人，即个责任是真重。伊讲法院面临真大挑战，
目标是要建构法院的社会信任。我们的院长被提名人年纪跟我差不多，那我相信社会各界对于我们的宪政机关当中有不同世代的视野视角以及丰富的专业经验都有一定的标准跟期待。我们的法官跟基层司法人员长期过劳，优秀法官人才流失。身为司法院院长，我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建构法院的社会信任。国会观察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姚立明被提名做副院长，其他五个大法官提名人包括台大国家发展研究所教授兼所长刘静怡、最高行政法院法官兼审判长王碧芳、政大法律系教授何乃杰、政大法律系教授陈文才、中央研究院法律学研究所研究员刘福德。针对司法院正副院长的人选，萧美琴表示，罗总统提出超越党派的组合，持续推动司法改革。这个不同世代、超越党派的组合，全体的司法官更应该是人民的法官、全民的法官，强化人民对司法维护、社会公益的信心。现任的司法院长柯宗烈、甲副院长蔡景敦等等七个人，任期在十月底会到期，提名七个大法官的人选，而且立法院同意了后任命。今麦国会即情势在野大，面对国会检验，萧美琴讲，每一个拢是国家的大条，若顺利任命，全体大法官的人数，女性的比例，我要到一半，创下历史新高。记者综合报道。已经停止运作的香港网络媒体立场新闻前总编辑郑派权和林晓东，被指控煽动罪。香港法院昨昏裁定两个人的罪名都成立，相当可能的判决两年监禁。外界的烦恼，这是台阶架构，剥削新闻自由。表情正严肃，今日发现已经停止运作的香港网络媒体立场新闻前总编辑郑派权，已到来法院听审判。伊家前署理总编辑林晓东被指控串谋发布或者是复制煽动刊物罪名，香港区域法院法庭已到裁定罪名成立。According to the international covenant on the civil and the political rights, are very clear show that the freedom of this nature is not an absolute one.And in the interest of the national security and the public safety and the public order, restriction can be imposed. 两人相关将会被判两年监禁。这是香港回归了第一件传播媒体被控煽动罪案件。2022年底，警方拘捕立场新闻六位现任或者是前任的高层。被警方起诉将派权家林晓东，在2020年七月到2022年十二月之间发十七篇文章，想要引起怨恨，或者是表示中央加特区政府，或者是激起对因立判。案件经过八到两年的审讯，将被判罪名成立。外界担心对新闻加出版界会有黑镜效应，减弱新闻自由。The accused article saying that they were seditious.The same content articles, blogs, and interviews also existed in other media. So, is there any further legal action against them, or is all end? It starts from Sad News and will be end in Apple Daily. Is it all over?对判决的结果，后边透过声明讲，虽然香港基本法保障新闻自由，但过这边的判决是这项基本权利愈来愈求罪的一个现象。后边希望香港当局恢复当地对新闻自由的信心，而且卖阁起诉记者，包括美国、英国、法国、澳洲等几落个国家的领事馆代表，都有到现场听判决。公司新闻陈伟林、吴其昌编辑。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二九伫咧北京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三天的行程结束，苏利文讲美中的关系会紧张，就是因为台海、南海各有中国支持落实啊。另外，苏利文嘛讲美国会继续协助维持台海和平稳定，因会继续卖武器给台湾。访问中国第三日，北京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二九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针对美中关系，习近平强调中美南美来往在建立正确的战略阵地，也希望双方会当站同边。苏利文转达美国总统拜登希望最近会当赶紧进行对话。希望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以积极理性的态度看待中国和中国发展。
是彼此的发展为机遇，而不是挑战。同中方一道找到两个大国正确的相互之道。The president sent me here for the first trip by a national security advisor in 8 years to follow up on this agenda and to maintain the high-level strategic communication that is essential for responsibly managing the relationship. Sullivan 也讲到，台海、南海甲中国支持卢西亚国防工业会严重影响两国关系。Sullivan 伫记者会讲，美国未武器予台湾，符合美国的一中政策，会继续维持落去。Our one China policy has not changed, and that policy has actually helped contribute to maintaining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for decades, and we intend to keep it that way.罗总统30参加今年的表扬大会，亲身颁奖，感谢国军的付出，也强调用实力达成的和平才是真正的和平，会继续提升自我防卫能力，增加国防预算。明年度的国防总预算将会持续增加，我们除了要持续强化不对称战力，也要让国军得到更好的训练、装备和照顾。罗总统讲，台海和平稳定，全球才会当欢迎。会继续用四个坚持，和台海和平发展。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这个月初，美国军援乌克兰一批 F-16 战机，想未到无到一个月，乌克兰宣布有一台失败去啊。根据美国官员意思，应该不是去和罗西亚大派的，是去飞行员操作顶达，或者是机械各样引起事故。乌克兰在这个月才摕到美国制造的 F-16 战机，无到一个月，乌克兰参谋本部二九的 FB 大文讲 ，F-16 战机在瓦罐俄罗斯目标时阵摔落，飞行员死亡，并且补充讲 ，F-16 战机展现伊的高效能，把四架俄罗斯巡航飞弹拍落。即间俄罗斯针对能源设施发射超过200粒飞弹甲无人机。美国国防官员讲，应该唔是和俄罗斯的攻击火力拍来，有可能是操作失误或者是故障。I'm not aware of any assistance or request for assistance from the Ukrainian side to us about this particular incident. But I'd refer you to the Ukrainians more to speak to any specifics on this pilot. How many F-16 US-made F-16s are in Ukraine or are on their way or will be sent there? I'm just not going to get into numbers of how many F-16s are in Ukraine. That's something for them to speak to. That opens up a lot of operational security issues. 乌克兰并无公布新机队的规模，因过这边的损失造成重大影响。泰晤士报因此消息人士的讲法，乌克兰有六台 F-16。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八日八月初时讲，乌克兰接受 F-16 战机训练的飞行员无够 ，F-16 战机也无够。军事专家分析，少量的 F-16 虽然意义重大，但过无啥可能会对俄乌战争的战况有所转变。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德国这礼拜有人乌白夜道啊，乌白讲台，造成三个人死亡。当局宣布要加强力头，压制恐怖主义，甲非法移民遣送出境。另外，政府嘛要严格来管制道啊，包括伫咧这几日运动比赛、展览即挂公共场所。坐巴士、坐火车拢袂使扎得啊！幸亏对受难者致哀，德国总理肖兹前往西部城市苏林根，为顶礼拜发生造成三人死亡、八人受伤、夜道攻击的事件来表达哀意。因为主要嫌犯是一位要互赶出境、26岁叙利亚的难民，好德国政府决定加速遣送无合资格移民出境。Wir werden alles dafür tun müssen.Dass diejenigen, die hier in Deutschland nicht bleiben können und dürfen, auch zurückgeführt und abgeschoben werden.伊斯兰国 IS 讲对这场恐怖攻击负责任。德国政府是伫东部两个邦举行选举的前三天，宣布一项安全计划，除了加速遣返无合资格移民，佮予执法人员佮较侪权限来打击恐怖主义。另外，进一步扩大公共场所炸倒的禁令，包含制止运动比赛、展览。Aber wir werden den Umgang mit Messern im öffentlichen Raum weiter einschränken, um eben den Schutz vor Messerangriffen zu erhöhen. Und das halte ich auch für sehr, sehr wichtig. Wir werden ein generelles Umgangsverbot für Springmesser einführen. Du
万人挤入去英国伦敦温布利球场，要欣赏流行歌星 Taylor Swift 演唱会。连续八场的演唱会顺利结束，打破传奇天王 Michael Jackson 的纪录。不过，原定八月初要在奥地利举办演唱会，却因为传出恐怖攻击的威胁，被取消。即马美国中情局 CIA 表示，因对奥地利当局示警，成功化解恐怖攻击的计划，也抓到三位嫌犯。嫌犯是受到伊斯兰国 IS 极端思想的影响。CIA 佫指出，嫌犯原定按算伫演唱会发动恐怖攻击，造成大量死伤。不过无讲是安怎知影即个阴谋的。估计原定有二十万人要去 Taylor Swift 伫维也纳的三场演唱会。公司新闻，郑维仁编译。因为全球暖化，气候危机是愈来愈加大的。最近，印度、越南甲也门拢因为上大雨做水灾，印度雨量创下十年来上悬的纪录。越南有400公顷的果子园去予水淹去，啊，那也门有16万人，那像是为着可怜的老头症。居民不是了水过，就是踮在较悬的楼层，等救援人员开手电筒来载，一家一户送不住。印度连续几日工遭到暴雨，引起的大水池，古查拉地邦夺走28条人命，沿海都市有18000多人疏散。当地的降雨量达到269.9毫米，创近十年的新纪录。古查拉地邦也因为这摆水情，真侪国区雨大水冲入去市区，当地林务官员救一只15英尺。अभी आज तक हमारे पास 10 क्रोकोडाइल हमने रेस्क्यू किया है, इसमें से 2 रिलीज किया है और 8 हमारे पास अभी है, तो हम जो बाढ़ तो कम आएगी, नदी का प्रवाह जो ज्यादा है तो थोड़ा कम होगा, बाद में हम इसको रिलीज कर देंगे।越南南部的平顺省连续两天因为大雨和水库涉水，雨大片的惠良公园被大水淹去，果农损失惨重。平顺县的地方官员讲，差不多400公顷的果园被大水淹去，其中大部分是惠良公园，有200户受影响。平顺县是越南上大的种植区，有28000公顷土地种水果，每年能生产20万吨的水果。也门最近发生的大水造成至少24人死亡，也过17人失踪。根据联合国报告，严重大水致使1020个家庭受影响，失去家园和财产，数十栋的厝被摧毁。根据发生社报道，因为大水和大雨，几百个疑似感染老土症的患者进入病院。根据联合国统计，也门全国将近16万4000件疑似老土症的病例，若无加强应对措施，这数字算起几礼拜可能会升高到25万。公司新闻，新竹北边叶。镜头转来到国内，台湾的热浪温度高，炎天赤日头，伫咧室外做事的农民，常常会热甲昏去送病院。不过最近这两冬，农民因为着暑热伤害，去申请农民救灾给付的，干那八件尔尔。有立委都呼吁劳动部甲农业部，着爱重视农民的工作环境，加强补助。小赖日头卡，农民戴帽啊，挂手落啊，咧挂草。根据卫福部的统计，台湾伫111年至113年，总共有1399位的农民因为热伤害去医生看。立委拜高召开记者会，要求农业部、劳动部爱重视极端气候对农民的热伤害。日头赤呀呀，吼，农民劳工免哪顾性命。劳工部分，雇主责任要住法；农民部分，政府补助要到位。刘毅表示，真侪农民唔知热伤害会当申请农民职业灾害保险。根据劳动部的统计，因为掉沙热伤害申请农职保的农民，伫去年到今年只有8位，数字是真正足少的。刘毅呼吁劳动部、农业部爱将资讯推撒予更加侪农民知影。我们那个去年总共有6件核付那个热中暑的那个给付的案件，那今年以来有2件。在去年12年的12月起开始，只要参加农保的，都强制来参加农职保。我们农业部当然也是会持续跟那个劳动部还有卫福部这边来做一些宣导的一些作为啦。为着要减少农民的伤害，劳动部有研发出一领风力的架，总共有2元，只要插电就会当接电风。不过目前搁咧研发当中，而且计效是无俗。立委希望农业部、劳动部会当将这领架纳入补助，帮助农民降低热伤害。记者阿双、柯斌泽台北报道。
礼拜开始就是九月啊，气象署预告今年的秋天会较温暖，雨水嘛会较高。菲律宾东边的海边后礼拜可能会有风台。另外，气象署宣布要改善地动洪灾公布信息，要增加预告规模6.5以上、震度3级以上的地区。那阵调整了后，会当提早2-3秒收到警报。控诉控三华林强的地动，七县市达到高警标准，却无收到信息。气象署6月中，甲洪灾专家学者，也佮救灾单位开会，决定进一步优化洪灾高警细胞公布信息。除了对原本有个规模5以上地动、有个震度4级以上地区高警以外，佮增加有个规模6.5以上、有个震度3级以上地区。我们用台北市这个0403的这个案例来看，原有的规模的还有震度的标准，可能就是在4级的地方发。那如果我们这样调整，就会在前面先发，让后面这个大震波来的时候，大家已经有多2-3秒的一个预警的时间。那用新的标准来发送高警信息，控诉控三华林强烈地动时阵，新竹以北地的地震2秒到3秒收到警报，新竹九月初一开始上路。另外，展望秋季天气，气象署预测今年温度正常偏暖，雨量正常偏侪几率较大。九月到十月依然是西巴太平洋风台较侪。下礼拜在菲律宾东边海面上不排除风台形成的可能。南海到菲律宾这边其实都是有些云柱在生成，虽然说有些模式有做说未来可能会有些系统生成，可是其实我们还是要以就是它真的长出来了，要有一定强度的情况之下，那我们还会去做一些路径的预报。气象署分析，秋天影响台湾的风台常常有东北季风产生强弱的效应，带来较大雨势状况，民众要注意相信风台形成的信息，做好防灾准备。记者综合报道。宜兰东山乡东山路一段和安中路口，去年有学生去予刷石仔车教室，外界认为因为路口有一间加油站，大货车加油了后，就直接冲红灯驶入大沟线，才会发生车祸。家属就要求加油站的动线就要改变。对，没有。大货车加油了，驶入加油站了后，为避免甲大沟线主线的车增多，甲联络红灯通过。这批认为是去年一月一架斑马线女学生互刷石车教室的主因，家属出面控诉问题，到即卖也无解决。阮的厝是远拢伫遐，啊，阮若紧来要过吼，伊一个车，人看阮这边车顶，爱着伊着拢撞出来。家属指出，因住伫个加油站对面，代志发生到即马年外，公部门也会勘真一摆，也是同工看到大车弄红灯，即马已经开行，都惊个代志发生。县政府表示，加油站会勘了后已经有强势改善，未来会阁办会勘较真加油站，甚至按照强势来做，阁要求警方加强执法。是很遗憾的，已经过了一年，但我们这民众跟家属的反应，似乎这一个部分加油站的业者针对宜兰县政府对他的会议决议，并没有严格遵守。我们会责请相关单位再办理现勘，以确认说是不是相关的出入口都按照过去的这个改善的这个内容去做执行。因为至到下午2点，宜兰市一台拖班车为阳明自动买正换后车道，因为内轮差，无设置电动车学生囡仔骑脚踏车，后加载就脚受伤，无生命危险。那警消后报到场，立即将伤者送医救治，并在现场对双方驾驶实施吐气酒测，均没有酒精反应。宜兰县部分路口交通量大，东山复杂，事故发生频率高。宜兰丁成德30地宜兰市中山路到古城南路口办理会勘，希望改善这路口的后置，避免车流增多，要求各部门更加积极，避免危险代志发生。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交通的问题。高雄今年争取到中央1.6亿400万的经费，要改善82个常常发生事故的路口。伫咧自由风云区啊，设高雄头一个挖角护栏，要改善民众安全。不过民众认为讲，同款有摩托车徛伫咧人行道顶悬，佮违规挡伫咧无障碍通道，警察煞拢无来开罚单。大
每天暗头啊，高雄自由黄昏市啊，四口连灯，不管是买菜或者是过路的车是有够多。这个路口常常发生交通事故。最近高雄市政府进行路口交通的改善计划，在咧自由甲民主路口，今麦有加到三这种弯角的护栏，加强对用路人的安全保护。这嘛是高雄头摆设置这种弯角的护栏。我觉得对于阻挡这一块，它是有起到帮助的。因为这个路口车子真的太多了，而且常常会有车子莫名其妙冲上人行道，我觉得没办法阻止机车上人行道这样子，因为会骑的人还是会骑上来。民众表示，设置挖角红线了后是有感觉较安全，不过若是拄到有人把奥多麦骑起来人行道，要甲营销小心的时，就要加较注意。还佫有人是直接把奥多麦停伫个无障碍通道，现场观察有视障人士全找无空间、找无路通出来，无障碍通道全变作无障碍。就是要找很久，所以我才会觉得说比较伤脑筋的地方就是在这边。这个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在反映，其实也有很多民众也在反映说，对他们的出入也很不方便。警察执法的处理，吼，会当来用这个开单，还是讲用劝导的方式啊，和咱家附近的民众慢慢啊，慢慢啊，吼，较早无好的习惯，会甲奥多拜停伫人行道这种的习惯，会当慢慢啊改掉。中央分局表示，今年一月份到八月份，伫自由黄昏期啊，四周围处理违规的停车案件就有40件，奥多拜骑起来人行道的有12件，新的挖掘护栏效果下款就过。爱观察，也那电影的民众是期待警方会当更加积极来处理违规的行为，好用路人一个真正安全的路。记者柯昭勇高雄报道。中秋要到啊，不过因为前一阵啊做风台啊，两斤的产量减少，继续欠款，地主这两斤数嘛起价。婚礼的电视广告，当年拢会推出中秋饼的礼盒，限量40000粒，因为介绍的盒早就红资本了了。小人无闲赶工制作，阁是月饼。去年第二工又有十万年前，杀出中秋月饼礼盒，又介绍消费受到青睐。今年除了蛋黄酥，还阁绿豆蓬丁四种口味，限量40000粒，为8月14日开放预订，目前已经接满订单。最主要是让收容人里面呢、啊，去尝试的这一些月饼的制作工法，还有他们呢、啊，对于这一些市场的。该注意的卫生啊等等的这些基本的技能啊。胡立刚表示，做月饼来卖，主要是要训练收容人会当有一身功夫，让因处理以后会当借着这个技术就业还是创业，不是以盈利为目的。另外，今年市面上月饼因为受到原物料起价等因素，各种月饼都有小可来调起价效。就是如果是这样来说，应该是超成嘛，对对。所以不得不涨嘛，因为整个各项都涨价，所以不涨的话，有时候没办法达成平衡啊。业者就讲，以做蛋黄酥的阿两零来讲，今年受到顶一阵啊凯美宏泰的影响，一粒阿两零的成本提高就到2元，够其他原物料水电成本猛起价，为了会当维持各项月饼的供货好品质，才不得已小可来调起价效。记者杨文报道。彰化空肉饭很出名，有不少百年以上的老店。为了要推广淀粉的好滋味，彰化举办空肉饭节，不但宣传在地店家，也希望大家认识彰化饮食的发展历史。吃饭时间也未到，就坐坐人排队要买空肉饭。彰化美食除了肉丸、蛤蟆米出名，还有空肉饭。为了推广淀粉小吃，彰化县政府举办空肉饭节活动，要邀请民众做伙来彰化吃美食。什么美食有法度让你伫彰化县24点钟拢有通吃？迄就是咱的空肉饭。县政府为9月初1到10月31，为大家举办一个做旷世英雄哦，那彰化旷肉节系列活动，欢迎大家。来中华吃空肉，在中华早顿、中昼顿、暗顿，甚至是宵夜，都会当吃到空肉饭。对中华小吃真有研究的作家陈淑华表示，空肉饭是为战后开始出现的，都是师傅甲板道的菜色，亲像红肉、腿骨，转化变成空肉饭这项小吃。后来台湾进入饼经济时期，空肉饭成做工人吃初摆选择。然后嘛吼，社会动荡，啊，政府开始推行过
迄个较欠的生活，你若办到靠迄个冻水，所以迄当阵一寡到基财户吼，因怎啊无办法阁继续经营，就怎变去做小食。伊这个空巴做一个主题吼，大家会使知影讲咱中华有啥物好食的物件，来去看一寡产地，比如讲咱中华都会产米吼，都会有猪肉，而且猪肉可以使做做侪物件，所以其实拢是咱在地的一寡饮食文化。中华空肉饭发展早，有袂少百年的老店，逐间滋味拢无相同。中华广府表示，办空肉饭节除了要提升中华空肉饭的知名度，嘛希望大家认识中华饮食文化的发展历史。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日日办国家纪念馆举办灯桥自由节，要招民众来看戏、写点答。头一届用艺术的方式，让民众更加了解台湾抵抗维权的历史。日日办事件和白色恐怖是台湾历史上很大的创伤，为着要让民众更加了解这个历史，日日办国家纪念馆头间举办以艺术戏剧表演为主的灯桥自由节，要透过戏剧表演、短片、座谈会等等的方式，对不同角度深化对自由人权的认识。爱情骨吼，安尼才有较坚实的基础啦吼。咱绝对得爱有自由、民主、人权这款概念。避免过去这不幸的代志去重演，而且才会当予咱有十足勇气来对抗着外来的挑战。好，那连翘就是这个根扎的最深、好最强悍的一种植物，好，所以会被拿来做围篱嘛。当然，这个意象是取自吴浊流先生的这个台湾连翘，好的这个意念，好这个意象，好就是。枝可以被修剪，但是根必须牢牢的那个扎在这里，这样。连桥自由节有邀请海德音乐、三块一乐团，也个有银河国音乐团来搬三出无同款故事的连环戏剧。连贯身为白色恐怖的受难者，嘛是艺术家的陈武定，伊的木雕含油画嘛，当地日日八国家纪念馆展出，每一组作品拢是无同政治受难者的故事。伊伫内底，伊在做啥物代志？除了看册以外，就是。胡乱想，这个时阵，伊会想什么代志？伊会怀念伊的故乡，伊可能想到伊过去吃过的物件。每一组作品，拢是有一个故事。另外，这一摆国家纪念馆嘛有办短片影展流行真多馆，有纪录片《武装大中二七部队》，也有闪电乐团 MV《虎国山》等等，嘛有规划影展座谈会。连桥自由节自本月31到11月初二，希望透过无同艺文活动，让民众了解一段搁一段台湾人抵抗维权的故事。记者卢尚如、谢桂林台北报道。台中市政路到月要办 F1 赛车展演的活动，不过要赛车，这车路都一定爱平。市府都用高科技巡检车检测，人工挂也有加强固定，带入去大马街的卡。智慧巡检车伫咧道路来回扫描，马上伫咧电脑 3D 呈现道路、车道等各种数据。台中市到月底就要举办 F1 赛车展演活动，60公尺宽的市政路会变成风格赛道，为了确定道路的平整度。头一次使用造价1300多万的高科技巡检车检测，而且将沿线29个孔盖全面下地甲加固。我们怎么样让这些孔盖，它的金属的一个硬体构造跟我们软性的柏油路面中间去做一个平顺的整合，这个就是一个挑战。它的精准度是到0.1毫米。再配合人工智慧的方式，把所有的道路的破坏，还有目前道路的一个状况，它的坡度等等的全部做记录。那如果有任何的状况，可以马上反映到建设局。市政路赛道的范围会为调富路到惠文路段，总共是2.2公里长。赛车活动伫咧快车道，卖票的观赏区是伫咧慢车道。F1 车迷会当近距离体验赛车烧胎带来的音浪。台中市府是指出，举办活动经费有签保密条款，无方便说明。但是迄一天封路交通管制，已经是予附近的民众感觉真烦恼。当然会啊，会当然会有影响啊，因为这里车流量也很多，可能会影响一些交通上的问题啊。那未来的部分，当然我们希望有机会。像这样一个赛车行为，让它走合法化、正常化。如果有机会，中央来共同支持，我们会来朝这个方向来做努力。运动局表示，台中是真有潜力推广赛车运动，目前有立报国际赛车场。未来若是中央经费支持，会考虑规划专业的赛车场地。记者台中报道。英国有一个失明的国会议员，伊的娶老狗是真出名，号做 Jenny。
有民众替伊办社群平台笑呵，笑被两万人关注。在今年实在是真受欢迎，甚至是有家己的新闻官。为看无人查到是杜邦肯重要士兵，英国国会也来一只杜邦肯，叫做珍妮，伊的工作是为新科国会议员史蒂芬达令查到。珍妮帮助达令在国会内底行伫进客走廊甲楼梯之间，真紧就受到大家欢迎。Really positive the engagement that people have had with Jenny and also across parties as well. She's a good bridger to build bridges between people from different politics. 达令是为英格兰西部安华都市托贝莱代表自由民主党的国会议员，不过比伊本人，伊托邦肯阁受到关注。最近有人帮助珍妮在社群媒体 X 创立账号，真紧就吸引将近两万的民众关注。而且真受欢迎，珍妮甚至乎专属的新闻官，就连主人行在路，拢会等伊甲民众互动翕相。She is a very sociable dog, and her favourite hobby is being loved by people. I'm actually having to build in extra time when I'm walking in public areas, because people are wanting to take selfies with Jenny.另外，在英国东南部东索塞克斯郡的小城路易斯，在都市边缘是树拿甲草坡，狗在遮有无同款的任务？在一个特制狗啊穿的架子顶悬，两边有一个大袋啊，袋啊内底装沙、掺各种的花草的种子，下边开一个小坑，那小块震动，沙袋甲种子也向土卡。这是铁道野生动物信托基金会最近推出的计划。过去三十年，基金会致力将爬远的铁路吊车场改造成做湿地甲林地，即马已经看到效果。这项狗啊保证计划灵感，其实是为几千年来野狼的行动来的。对狗啊甲主人来讲，参加这项计划无任何负担，就连狗啊也乐在其中。因为每一摆保证了后，因拢会得到一块饼做奖励。What do you think of Myrtle? Well, she's wagging her tail a bit, so she, yeah, she doesn't mind. Long as she gets a biscuit at the end of it, she's fine. 公司新闻电话金平晓。天气报你知，最后来关心下半波的温度。北部地区30度到36度。中部地区29度到34度。南部地区29度到34度，东部地区30度到33度，外岛地区28度到34度，感谢你收看今天这个下播新闻，我是陈怡晶，下礼拜一下播3点，咱再会。